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阿舍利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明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诸众众尊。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众尊，皈依大摩，利欲众尊，皈依僧伽，诸众众尊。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诸众中尊。请看《大经科注》第659页，倒数第五行，从第二句看起，《华严经》舍人啊，第一个是阴身人啊，阴身人我们这个地方呢是讲阴阳人，是同样一个意思。金刚经上佛告诉我们，一切法得成于人，菩萨六波罗蜜，忍辱是成败的关键。那六波罗蜜的顺序是不能够颠倒的，后后啊，生于前前。第一个是布施，第二个是持戒，持戒包括布施，布施不包括持戒。第三个是忍辱，忍辱包含持戒，持戒不包含忍辱。啊，最后是般若，是智慧，智慧包括前面五度，前面五度如果没有智慧，就不是菩萨行，不能叫波罗蜜。啊，前面五种里面都有般若，才叫波罗蜜。波罗蜜是圆满的意思，啊，功德圆满，非常重要。华严经给我们讲十种。啊，阴身人者是说听佛讲经，佛所讲的意思很深，能够明了，
能够认可，这个认可就是肯定，对佛所说的没有丝毫怀疑，而不惊不疑。这几句话意味很深，世间人只这有。如果你说一切都是空的，一切是假的，他就害怕了。那我还学什么？啊，所以佛说法对初学的人不设这个的。你看看《般若经》讲空，般若前面大家已经听了20年了，前面12年佛说阿含，世间法很多，出世间法很少，啊，大家害怕啊，所以给你讲伦理，给你讲道德啊，给你讲人天法。从人天法提升到超越六道轮回的方法，这大家喜欢听。啊，12年。修成功了，证阿罗汉果。在佛教教育里面，第一个学位拿到了本科学位，难得了，轮回太不容易超越了，无量劫来都没有办法脱离轮回，轮回是究竟苦啊，脱离六道轮回才利益究竟苦啊，要断见思烦恼。只要讲到断烦恼，就要修忍辱。你不能忍，你怎么能断啊？先要能忍，忍辱是禅定的前方便啊，不能忍决定不能得定啊，也就是修任何一个法门都不能得三昧。三昧是禅定，定开智慧，这个不能不知道啊。所以佛一生讲经教学，重点就是教大家开智慧啊，开智慧的基础前面阿含方等都是奠定基础啊，到第三个阶段讲般若，般若讲的最久，讲了22年啊，世尊在世说法49年，般若22年，几乎占一半啊，这是大乘菩萨啊，最后的8年讲法华，法华是讲菩萨怎样证得佛果啊，达到究竟圆满，成佛的法华。毕业了，最高学位拿到了，超越十法界。大乘常说的明心见性，
见性成佛。啊，怎么见性？无明烦恼放下，阿罗汉放下见思烦恼，菩萨放下尘沙烦恼，佛放下无明烦恼，根本不明啊。所以这三种都要靠般若波罗蜜才能有成就。啊，与佛所说的般若经、般若讲空啊，都能接受，都能明了，啊，都能够生出法喜，提升自己的境界，把自己根本无明慢慢放下。这个叫引生人啊，重要的是听佛引生说法，能接受，能听得懂，能承认，没有怀疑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顺人啊，什么叫顺人呢？为于理于事，对佛所说的理，所说的事，理是真的，事是假的，都能够随顺啊。地神，地是详细的、详实的审查、审判，明白了，认可就是同意，承认佛所说的没错啊，才能顺呢、啊。普贤菩萨恒顺众生，随喜功德。啊，我们回头再看看，诸佛菩萨应化在十八界，在六道，佛与大菩萨再来呀、啊，他们示现在人间，一切随顺。啊，前面我们曾经说过虚云老和尚47岁的时候，他朝五台山三步一拜，从普陀拜到五台，3年多的时间才拜到啊，三步磕个头，将这个功德回向给他妈妈，报母亲的恩。孝子啊，3年时间，大概离五台不太远，啊，这个地方都是荒山野岭，没有人居住在那里，要通过这个路走到五台山。2次生病啊，那个地方病了要命啊，谁救你？在这种危机的时候，他遇到一个乞丐，实际上这个乞丐是文殊菩萨的化身，
啊，文殊菩萨用乞丐的身份，须老和尚不会感到意外呀。这种荒山野岭谁来？来讨饭的吧，要饭的从这经过，碰到了，啊，看到他生病了，这个乞丐照顾他，啊，每天到外面讨饭，回来喂他，啊，山上找一些草药来帮他治病，啊，半个月病好了，可以走路了，他再去拜山，啊，乞丐离开了，啊，过了一个多月，又病了，啊，他这一路上就是两次生病，还又遇到这个乞丐，啊，乞丐又帮了他半个月。两次乞丐伴陪伴他一个月，不是一天的，不是眼睛看花，真的。那他很感恩，向乞丐请教，尊姓大名。啊，我念佛给你回向报恩。啊，这个乞丐告诉他，我姓文，文章的文。吉祥的吉，文吉，我家就住在五台山，你到五台山去问，人都知道我，哦，他就记住了。啊，分手之后，再看不到了，啊，不生病了，病好，完全好了。到五台山，他就想到恩人，到处去打听，没人知道。到山上大殿里头，文殊菩萨大殿拜文殊菩萨，拜完之后向这些出家人请教，你们知不知道有个乞丐啊，路上曾经救了我两次，他叫文吉，人家告诉他就是文殊菩萨化身，他恍然大悟，这个世界，特别是中国这个大地，凡圣同居土啊，文殊在五台啊，普贤在峨眉耶，啊，观音在南海，普陀、地藏在九华。还有一些菩萨跟阿罗汉很多，啊，现在社会动乱，地球灾变很多，中国大地的居民生活呢还能过得去，靠什么？靠这些圣人，我们在造孽，他们在修福。所以我们日子才过得去，如果没有这些人修福，中国这个地区人所造的业不亚于外国啊，哪有不遭难的道理啊，幸亏有这么多圣人，造孽的人多，他们修的福报也大啊，这是真的，这不是迷信啊，确有其事啊，所以要忍就要随顺，不随顺就不能忍啊，所以叫顺忍啊，实际上就是普贤菩萨恒顺众生，众生无知，众生迷失了本性，起心动念所作所为
违背了心德，那就造作几种罪业。中国古时候2000年来接受儒释道的教诲这要在什么150年以前，这个教育成功啊，这一块大地太平盛世最近这150年，大概从慈禧太后之政，慈禧不尊重祖宗，不足尊重这些圣贤教诲。清朝从建国开始对于读书人尊重这些皇帝可以说经常不断地邀请儒释道高人到宫廷里面去讲学皇帝带着嫔妃文武大臣听课听得很认真听完了之后，皇帝把这人召集起来的时候，在一块学习我们现在的名字叫分享，皇帝做心得报告让这些文武大臣来听，带头嘛，真干呐，不是听了就完了，真干呐，听完了真落实到生活所以天下大治慈禧把这个制度废除了，不要人到宫廷教学了，他迷信，他相信腐乱所以用腐乱代替讲学，亡国了中国古人有句话说得好，国家要讲信，听于民的，国家讲王的时候听于神。这些神不是真神的，为什么？你的心不真，你怎么能感应佛菩萨真正的神仙，道家的神仙要真诚，真诚到极处才能感应的。你的心里头都是自私自利，都是是非人口，你所感应邪神不是真神那你听他们的亏就吃大了慈禧是亡国之君呢，他死了清朝就完了，所以要顺，除今天的社会更要顺。为什么？一般人没有接受过伦理教育，没有接受过道德教育，也没有接受过圣贤教育，他起心动念，言语造作，
与伦理道德完全相违背，你跟他生活在一起怎么办？只有随顺他，随顺他做出好榜样，感化他，帮助他回头，这是好方法。他迷惑，我们不迷惑；他造业，我们积功德了，积功累德，要有耐心。啊，我们在澳洲，住在图文巴这个小镇，团结宗教。用了13年的时间，啊，所有宗教啊，都感恩了。没有13年的随顺，顺人做不到啊。这个小城，佛教只有我们一家。没有第二家，我们完全用真诚心对待他，啊，对他恭敬、赞叹、啊，关怀、照顾，啊，无条件的、主动的帮助他们。啊，13年，他们相信，终于相信我们是好人，是善人。啊，乐意给我们往来，主动跟我们往来，不容易。一切法得成于人，很有道理，这一句话。啊，我们住在人家的土地上，不能随顺他，那个日子不好过。啊，完全融入这个社会，变成一家人。第三呢，叫无生人。无生人者，为了达诸法，本来无生，亦无有灭。这三句话，意思就深了。了是明了，达是通达。诸法是一切法，事出世间一切法。这一些法人本来无生，亦无有灭，你相信吗？没人相信。为什么？我们天天看到的生老病死，这就有生有灭啊！啊，动物。有生死，植物有生住异灭，矿物有沉住坏空。本来无生，亦无有灭，没有人相信的，就佛说这个话了。前面有20年的教化，慢慢大家承认了。啊，现在这一句话被量子力学家证明了。
他们现在的证明还没有彻底承认啊，现在只承认物质现象本来无生也无有灭，这个才承认物质现象。那精神现象呢，现在正在研究啊，可以说很热门，年轻的科学家都在研究这个东西啊，起心动念是怎么回事情，为什么会起心动念啊，在研究这个，这是精神啊，物质搞清楚了，物质确确实实跟佛经上讲的一模一样。啊，佛告诉我们，物质是假的。啊，最小的物质就是物质的基本单位，在佛教的名词叫极微色。啊，微是微细、微小，极其微小的啊色，就是物质现象。用这个字所代表啊，代表所有的物质，这物质最小的。那么一万物呢，都是这个最小物质组成的啊，所以佛教这个物质叫尘，微尘啊，微尘里的最小的叫其微色啊，也叫灵虚尘。这个尘，这个小的物质现象就不能再分了，再分没了啊，所以叫灵虚，虚是虚空，它跟虚空做隔壁，做邻居，它的隔壁就是虚空啊。那么科学家最近这个20年发现微中子，就是佛经上讲的极微色啊，微中子再把它打破就没有了，物质现象就没有了。看到什么？看到是念头啊，极其微细的念头这种现象，这才明了物质从哪里，物质从念头生。那精神现象产生物质现象，物质是假的啊，能生的念头是真的啊，能生的念头佛法讲也是假的，也不是真啊，到最后什么是真的？自信是真的。科学家能不能见性？不能。为什么？见性要用禅定，科学仪这些仪器再精密见不了性啊，他能够了解，再进一步了解念头也是假的，也是有生有灭啊，人念头不是真的啊。还有个自然现象，宇宙这三个奥秘啊，佛说，科学家用思考，就用第六意识可以达到，能够看见，能够搞清楚搞明白，他见不了心啊，见性要用禅定，他不是用禅定啊。佛法什么人能见到？大乘经上常说八地以上
半地以上不要用仪器，他那个清净的定功，让他眼睛看到这个东西。啊，相扑佛陀无眼圆明，啊，有肉眼，有天眼，有法眼，有慧眼，有佛眼。能见到宇宙的真相啊！真相是真妄合合啊，真不爱妄，妄也不爱真，不爱是啊。换句话说，妄随顺真，真也随顺妄。啊，都是顺人所说的，没有违背。啊，了达，明了通达，两边不着了，都放下了，虚妄的放下了，真的不求。为什么？真如自性，没有物质现象，没有精神现象，也没有自然现象，那是什么？净土宗教的长期光在哪里？无处不在，无时不在。它是一切万法的本体，没有它，一切万法不能存在，万法是它变现的。啊，它变现的万法不能说有，万法的缘断掉了就不见了，不见了不能说无，因为它不是生灭法，它能够隐现，遇到缘它现，不遇到缘它不现，就像我们电视屏幕一样，我们电视的屏幕就是长期光啊，屏幕打开一片光明，什么也没有啊。能生万法是频道，只要频道按下去之后，色相就现前，就能生万法啊。频道一关的时候，这万法没有了，又是一片长期光啊，所以按下频道不能说它是生，不能说它是有啊，再按频道不断，不能说无，有无都不能说啊，没有有无，没有生命。用现在我们电视屏幕来做比喻，慢慢的我们会有一个概念啊，知道佛说法的巧妙啊。在2000多年之前没有科技，佛居然说得出来，跟今天科技上操作让我们感觉到对于佛所说的能够体会到一些啊，能够承认佛的伟大啊。佛学里头有高等科学，有高等哲学啊，不但是高等，用佛经的术语来说，究竟科学，究竟哲学，
究竟就是圆满的，没有丝毫欠缺。那无生人呢、啊、也叫无生法人。第四个如幻啊，如幻人者，为了达诸法，明了通达，万事万物都是从因缘和合而生，好像是变化。现在我们按电视按钮按下去，画面出来了，幻化。啊，那这个宇宙的按钮是什么呢？就是起心动念。我们只要念头一动，马上现象就出来了，整个宇宙就出来了。这个佛经讲到了，一念不绝，那就是按钮了。这一念不绝，啊，自信本觉，啊，本觉为什么会不绝？这个里头没有理由。楞严经上有一个比喻，眼若大豆，迷头认眼，就是来形容为什么会有一念不绝，没有理由，没有原因。啊，没有理由，没有原因，也给我们一个概念，它是假的，它不是真的。啊，它现象，现象假，只要你不执着相，没事。啊，你执着这个相呢，你就迷了。啊，譬如我们看电视，我们知道这个电视是假的，不是真的。啊，这个相是假相，没有放在心上，没事。你要把这个事情放在心上，你就造业了。啊，业有两种，一个所谓善业，你喜欢它，你接受它。啊，这个业是善业。另外，你讨厌它，你看到就生气。啊，那就是恶业。恶业感三恶道，善业感三善道，叫六道轮回。六道轮回从来的，从我们执着念头，以为是真有，从这来的。啊，完全通达明了了，所有现象，善的、恶的、好的、坏的，啊，通通都不执着，都不在意。啊，不要把它放在意识里头。啊，就是讲第六意识、第七识、第八识的种子，没有。啊，这就是定功。啊，这一种人就是如幻人，你知道是假的，你绝对不会把它放在心上，你的心清净平等就。不迷呀、啊！啊，那么菩萨呢？菩萨的心清净、平等、不绝。啊，见思烦恼断了，清净心现前。尘沙烦恼断了，平等心现前。无明烦恼断了，
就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见性成佛。这是佛陀教育啊，我们要知道啊。所以佛教导我们，这一切法假的，一切法都是从因缘和合而生啊，它有因，像种树啊，桃树因是桃核啊，种下去之后它长成桃树，长大之后它又会结桃啊，那么这个桃核是因，它要土壤，它要肥料，它要阳光，它要空气，它还要水分，还要肥料，我们通通给它供给它，它长得很好，长得很快啊，果实就结得好啊。那么这些呢，这些都是缘啊，因要缘活活它就能生，它就能成长成树。如果它缺少了，你把它放在水泥地上，它不会生根，它枯死了啊。你把它种在地上，你不给它这浇水啊，它也长不大，他也没办法结果实，所以他所需要长成条件你都给他，通通具足，这才能长得好啊，这才能生。那缘没有了，他就灭了啊。所以一切万法是因缘和合而生，因缘不活活它就灭了。万事万物核心点我们找到了，是什么？活啊，活气生财啊，家活万事兴啊，那不活就坏了。那为什么要活？因为因缘和合它就生缺少因或者缺少缘它就不生，不和合就是缺少，和合就是圆满啊。所以佛教导我们，佛弟子学佛的人要活，修六合敬，把六合敬摆在第一条啊。我们敬宗同学修戒定慧三修，我们的戒定慧戒只有五个科目，简单的，希望大家容易遵守。这五个第一就是敬业三福，敬业三福是最高的指导原则啊，不管修哪一个门都要遵守啊。佛在观经上说，这三条是三世诸佛敬业真言，过去现在未来所有修行成佛的都是用这个基础，那这是非学不可。第一条四句话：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持善业。这是做人的根本啊。
要孝顺父母，要尊重师长。父母给我们生命，师长给我们慧命，我们才能做个人呐。啊，我们把这两句落实在《弟子规》。《弟子规》讲什么？就讲这两种事情。《弟子规》明白了，把它落实在生活当中，落实在工作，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就把它做到。慈心不杀，落实在感应篇。啊，太上感应篇。修十善业，落实在十善业道尽。啊，我把这三样东西称之为儒释道的三个根。啊，没有这三个根，一切善法都不生。不可以不知道。学佛从哪学？学从这学起。啊，佛教我们这是人天法。你能把这四句做到了，不是人生，来生呢还是人生。修得好的呢，升天去了，到天道去了。三善道啊，如果这一条不修，是三恶道啊，人天都没有分，怎么能成阿罗汉、成菩萨？哪有这个道理啊？有这个基础，从这个再向上提升，就是小乘。啊，小乘的基础是什么呢？三规五戒，受持三规，具足众戒，不犯威仪。小乘啊，小乘修得不错了，再向上提升大乘啊，大乘是发菩提心，身心。因果，这个因果不是普通的因果，普通因果谁都知道，这个因果是念佛是因，成佛是果，特别讲的这一句。那菩提心就是发愿求生净土的心。欧耶大师说的好，幸愿之名，求生净土，身心切愿往生求生净土，这个心就是菩提心。为什么？你生到极乐世界为干什么？做佛去的。做佛干什么？度众生去的。这个是最高的指导原则啊，特别是净土宗啊，有这个持戒的功夫了啊，下面要做的就是和啊，你看这是理，这是发心，落实呢就是和，六和尽啊，是我们做人的原则了。我们要跟一切众生和睦相处，绝对没有对立啊，对立就错了。对立是什么？边界啊，边界没放下，
你学佛初果你都没有证得啊，证得小乘初果，大乘初信为菩萨，必须要把五种见惑断掉啊。这五种见惑，第一个是身见，不执着这个身生活了。为什么？这个身是因缘和合而生的幻象，这个不是我。佛法对于我有个标准，有个定义，我有主宰的意思。那么我们身能不能做主？不能做主，饿了他要吃饭的。如果要做主，我就不饿，我也不要吃饭，这多好啊！啊，我要不生不死，这多好啊！他要生死，他有生灭，所以他是假的，他不是真的。啊，什么是真的？我呢，灵性生活。啊，不是灵魂。灵魂跟身一样，它也是迷惑颠倒。啊，灵性不迷惑。啊，灵性生活。六祖慧能大师证得了。啊，证得了他就成佛了。啊，灵性是个什么样子？就是真我。真我是个样子，第一个清净，本质清净；第二个不生不灭啊；第三个本质具足，具足什么？具足无量智慧、无量德能、无量相好啊。换一句话说，本质具足，你到极乐世界就看到了。啊，极乐世界是本质居住，完全表现在外面。啊，第四句话是，本无动摇，从来没动过的，没有摇晃过的，真心，在哪里？无处不在。无时不在啊，真正是一切万法的本体，能生万法。我们这个身体也是他生的啊，既然有生，当然有灭。所以物质现象有生灭，精神现象有生灭，自然现象也有生灭，自性不生不灭啊，自信生万法，不能说万法有；没有缘，不生万法，不能说它没有。啊，所以万法既然是一个自信生的，要不要活？当然要活。好像我们这一个身体，外表有皮肤，有头发，有汗毛，有毛发，里面有五脏六腑，构成一个身。啊，这个身我们现在叫它做自己。啊，我们要不要爱护？统统要爱护。啊，我们总不能说是我是喜欢眼睛，我眼睛低，耳朵聋了，那就残缺啊！啊，样样都低，眼睛低，见低，耳朵低，闻低，啊，六根都是低。我们就推动整个宇宙都是低，没有第二。
啊，我们要把它用在现前。这个世界上每个国家都第一，每个族群都第一，每个文化都第一，每个宗教都第一，没有第二的。啊，个个都是第一，平等对待，和睦相处，啊，互相尊重，互相敬爱，互相关怀，互助合作，这个世界多美好！这个世界不就是极乐世界吗？要怎样才能人觉悟了才知道啊？啊，真正肯定了，我们是一个共同生命体。啊，共同生命体就真心的，就长期广啊，就好像我们看电视一样啊，所有的画面都要依靠屏幕，屏幕能现的，啊，色相是所现，啊，所现是假的，刹那变化，啊，能现的是真的，它没有变化。啊，没有变化，那个是自己，真正自己。凡是有变化的，都是暂时的，啊，都不是真的。啊，有这样的概念，能够常常保持这样的概念，就能恒顺众生，就对于一切万法不再执着了。有好，很好；没有好。也很好啊，别人赞叹我好，别人回报我也好，没有一样不好啊。赞叹我，感谢你称赞；回报我，感谢你替我消业障啊，都用真心的感谢，怎么会不好呢？啊，我说我这一现在没造业，过去生造业，生生世世无量劫来，不知造多少业障啊！啊，业障怎么消啊？所有一切不如意的，你能够随顺就消了。啊，你不能随顺就又造了。啊，不可以再造。明白了，觉悟了，永远不再造。啊，天天消业障，心情快乐啊，舒畅啊，法喜充满了 啊这就是个人幸福美满的人生啊。方东梅老师当年把佛法介绍给我，告诉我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那我就选择这条路。张家大师劝我，我就选择这条路。我再去见方老师，方老师看见我剃了头，穿着出家衣服，你真干了。我说是啊。啊，老师叫我的人生最高的享受。老师接着说，对了，你完全走对路了。命运转过来了，以前年轻是算命了，通通不灵了，啊，全转过来了，啊，这才晓得，心能空无，心转过来了，环境全都转了，啊，这个道理，今天量子力学家承认。他们提出来，以心控物。好，要以心来控物，大家都培养一个好的心，啊，慈悲的心，爱心。这个地球上没有灾难，社会
不会懂了。啊，肯定是太平盛世。像西方宗教说的天堂，像佛教讲的极乐世界，地球能不能变成极乐？能啊，怎么会不能呢？住在地球上的人，大家通通都学无量寿经，把无量寿经都落实，地球就是极乐世界，一点都不假。啊，所以要真的知道一切法缘生缘灭，当体皆空，了不可得。啊，《般若经》说得好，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啊！我们的清净心、平等心、觉心全出来了啊！不会把它据为己有啊！完全用清净平等觉来处理这一切事物，这个人就是佛菩萨。下面第五，如焰，焰是火焰。那火焰，我们佛门里面常常点蜡烛，蜡烛是最明显的，你能看到的。啊，为了知一切境界，写入阳焰。啊，这个焰呢，经上所指的确实就是阳焰。阳焰在南方很少看到，北方有，南方在冬天有可能看到。啊，是地上的水蒸气，早晨太阳出来的时候，这个地气上来了，远看它有波浪，好像是水。啊，近里看的时候没有。啊，阳是太阳。啊，这从阳焰生产生，这就是地气。啊，出生不知道。啊，野生的动物，野马、羊。啊，他口渴了，他看到阳焰以为是水。啊，走到那里还在前面，再走到前面还在前面。啊，永远找不到。啊，把阳焰当作水，不知道是假的。啊，人知道啊。是浮尘为日光所照时呈现的一种远望似水如雾的自然景象。啊，我们住在澳洲的时候常常看到。啊，澳洲地大人稀，几乎离开城市都是旷野。啊，这种现象常常会发生。知道它是假的。所以不执着啊，不执着就对了啊，一切法都不要执着，执着就错了，全是假的啊，跟阳焰一样啊，幻化啊，因缘和合而生。第六呢，如梦人，梦大家都有这个经验啊，都有做梦的经验。
为了诸妄心，介入梦境，无有真实，地神认可而不知足矣。中心最重要的就是幕后一句话啊，你对于眼前一切现象明白了，这是一场梦，何必要认真呢？认真错了，梦过去了，永远不会回来。啊，我们要把看人生一场梦，用这种心态来处理事物，待人接物，慈悲心就生出来了。啊，难得了。梦时间不长啊，人生确实一场梦啊，一百年真的一弹指就过去了啊。什么时候能体会到年岁大了，80、90体会到了，年轻的时候体会不到啊，这个境界30岁以前的人体会不到，80岁以上的人你跟他说，他点头，他承认的一生一场梦啊，啊，没有一样是真的，没有一样东西是自己的，你能够得到的你什么都得不到啊！既然什么都得不到了，为什么不修心养性，决定不跟一切众生作对也？啊，我们一般讲对立了，不跟一切人对立，不跟万物对立，不跟一切事对立，啊，不跟一切众生对立，要深深去观察，去思维，一体，一体是真的。啊，我们同在一个梦中，那个时候就好像电视按的这个频道，我们同在这一个画面上，这个画面刹那就换掉了，不是真的。一天一天过去了，过去的再找不回来了。一天你有概念的，一个小时有没有概念？一分一秒有没有概念？每一秒钟过去了还能回来吗？不能回来了。这一秒你能得什么？什么也没得到。不能掌控啊，不能占有。要把掌控占有这个念头打掉啊，那是个妄想啊，那个妄想造孽呀，是错误的，不是正确的啊。那么美梦长远的梦在哪里？在极乐世界。极乐世界的人长寿，
极乐世界没有改变，就是它没有生灭。啊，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不是像小孩出生慢慢长大，不是的。啊，到那个地方的身相就跟阿弥陀佛一样啊，照阿弥陀佛那个模子打造的，身有无量相，相有无量好。啊，我们有这个机会，有这个缘分，可以到极乐世界去看看。啊，顺便在极乐世界就证得圆满的佛果，这是多么美妙的事情！啊，何必在这里做梦想？啊，第七个，如祥人。啊，如祥人者，为世间一切言语、音声，皆由因缘和合而成，犹如故乡，无有真实，地神认可而不知足。想影响如同人间的交响乐啊，许许多多的乐器在一起，同奏出这一个曲谱啊，这个音乐入耳，大家喜欢听的。啊，言语音声也是音响，也是这个言语的音声，都是因缘和合而成。少了音不能成就，少了缘也不能成就，必须因缘和合。它是生灭法，它不是真实的。啊，别人赞叹我们，语言音声不是真实的。换一句话说，别人回望我的音声也不是真实的啊，他回报你要是用弥勒菩萨所讲的这个 频率一秒钟生灭多少次啊，生灭2240兆，完全不存在啊。为什么为这些假象而动心啊，赞叹你你就欢喜，回报你你就生气，这就是完全受外界的干扰，自己做不了主啊。自己能做主啊，要晓得一切法空，一切法都不放在心上，为什么？是假的，不是真的。真如自性，这里头没有物质现象，没有精神现象，也没有自然现象，它的体是一片光明。
光明遍照，佛法叫它做无量光、无量寿。它没有生灭，叫无量寿。它普照十方，从来没有间断过。无量光，光跟寿是一桩事情。啊，光就是寿，寿就是光。啊，光也代表智慧，圆满的智慧。智慧代表如如不动。啊，他要是会动，智慧就没有了。学佛学什么？八万四千法门，无量法门，法门多。啊，方法多，门道多。修的呢，就一个，就是定慧。啊，通通都是修定修慧啊。啊，修定，定就开慧，慧是自性本有的，定也是自性本有的。你看南大师说，本无动摇是定，啊，本自具足是智慧，能生万法，万法是假象，千变万化，确实就像电视上的屏幕一样。啊，你要是会看电视，看电视是不是修行？是。能不能成佛？能。能不能得定？能。能得三昧？只要你看的那些东西通通不执着，你就是在修行，你就在那修禅定，不受他的干扰，不受他的动摇，知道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我在初学佛的时候，有一段时间住在韩馆长家里，他们家有电视。啊，我在他的电视上用玻璃纸透明的，就写《金刚经》两句话：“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贴在电视屏幕上，叫你一眼看看到这两句话。啊，练功。不要受他影响，啊，他是假的，他不是真的，啊，所以八万四千法门里头有这个法门呐，没有把它除外啊，任何一法了都能帮助你成就无上道，只要你在里头练，他假的不是真的，别放在心上。不受他感染，啊，不受他动摇，就成功了。啊，问题就是会呀，不会。啊，会，没有一样不成无上道。啊，不会呀，就是拜佛诵经。都不行啊，有啊，你看大家在一起念佛，有个人敲引磬，引磬敲错了，他就生烦恼。在佛堂修行就生烦恼啊，大家在一起唱赞，有人声音很高，有人声音很低，遇到这个情形也生烦恼啊，他不能够随顺啊，通通不生烦恼，
大致上能过得去些，不必斤斤计较啊。或者是功课完毕再说，何必在正在做功课的时候还生烦恼、夹杂烦恼在里头？那就全错了。下面第八个，如隐忍，如隐忍者，为了达色身，由五蕴集聚而成，本无实体，地神认可而不执着。这很重要。这十种人都在日常生活当中，在一念之中，一念具足十人，十人总在一念。我们要有这样的关照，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好影响啊，它不是真的。我们这个身体五蕴，佛讲的好，蕴是蕴气聚集在一起，五种。第一个是色，色是物质，物质现象。另外四种是精神现象，就是心理现象，感受、受蕴、妄想、起心动念、妄想、行运、行事，它相续不断，一个念头接着一个念头，它不会断。后面这个世运是种子，阿赖耶里面的习气，这个东西不好断了。这个识就是阿赖耶识。阿赖耶识不是物质现象，里面含藏的东西太多了，整个宇宙，过去、现在、未来都在里头。一定要知道，它没有实体，色是心变现出来。心是无明变出来，一念不觉变出来的。一念不觉没有原因。眼若大多，迷头人眼。这个故事跟我们在抗战期间跟日本人打仗，学生要受军训，小学五年级以上都要受军训。来应付灾难。军训里面最平常的紧急集合，教官一吹口哨，三分钟你就得从床上爬起来，服装整齐，把队伍排好，三分钟。就常常遇到这个现象。这个人服装很整齐了，慌慌张张到处问人，你有没有看到我帽子啊？人家说，你帽子不在头上吗？他一摸，果然在头上。这就叫迷途人眼。有没有原因？没有原因的。要是原因，我们怎么说？紧张过度。我们可以说这个紧张过度。突发的。
这个一念不觉也是突发的。啊，只要下面觉了就没事。一念不觉，念念都不觉，这个麻烦就大了。啊，我们今天就在这个状况之下。念念不绝，每一念都是迷。啊，幸亏好啊，我们遇到佛法。啊，虽然在迷呀，到底怎么个迷的，我们搞清楚了。啊，有没有办法走出这个迷关呢？有办法，只要你肯干。啊，那净土宗是最好的方法，用一句佛号。你常常念这一句佛号，别的全放下。念这一句佛号还掺杂东西在里头，那不行，那收不到效果。必须要把杂念统统放下。啊，单单这一句佛号念成功了。得念佛三昧啊，用念佛的方法得定，回归到自性本定，这个时候心生智慧，不生烦恼啊，啊，不生妄念，没有妄想，没有杂念，身心清净，这是人生最高的享受。啊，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所以，老师叫我看破放下。什么是看破？明了事实真相是看破。看破你肯放下，没有看破以为是真的，舍不得放下，不肯放下啊，不肯放下就是你没有真正看破。真正看破，我无量劫来吃这么大的亏，上这么大的当，无量劫搞死六道生死轮回，这一下看破了，还能再干吗？不干了。啊，整个身体都是假的，无蕴皆空。什么是真的？觉是真的，觉是真的，一点都不假。啊，觉了之后呢，你得大自在啊。你跟佛菩萨一样，能现大神通啊，像阿弥陀佛，能分无量无边身，我们做不到啊。他分身干什么？到十方世界去戒烟众生，那些念佛众生，功夫成熟了，要到极乐世界来，阿弥陀佛去接引他，就欢迎他，现无量无边身。啊，每一个往生的人，佛都要去接引，佛不接引，不知道极乐世界在哪里，你找不到。啊，那么每一个往生的人，我们念佛往生，生到极乐世界，就有跟阿弥陀佛同样的本事，也能够分无量无边身。我们分身去干什么？不是戒烟众生的，戒烟众生是阿弥陀佛的事情，
我们分无量无边身到十方无量无边的世界去拜佛去啊，拜佛干什么？修福修慧啊，去供养佛修福，听佛讲经说法是修慧，佛慧双修啊。我们在这个地方找一个好老师找不到，到极乐世界有这个本事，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是我的老师，一个都不漏，这多难得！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我学佛64年，前面30年，我对于这个话有怀疑，后面30年，我相信。我不怀疑啊！我把一切经教都放下了，专讲这部《无量寿经》，专念这一句佛号。为什么？我求往生，我不贪图这个世界。你们爱这个世界，要争这个世界，我想离开，我跟你们没有冲突。啊，那是什么？我知道极乐世界的好处，你还不知道，你还贪恋这个世界啊，在这个世界财色名利你还放不下啊，你在这个世界还很长很长的日子慢慢去过吧啊，我们很快就要走了，怎么会跟你作对啊，只会成就你，不会障碍你啊，成就你，你要名闻利啊都给你成就你啊，你要财神名是谁无欲也给你，我们都不要了，明了很难，放下不难啊，这是早年老师告诉我，你要自己知道，你是不是搞清楚了，就问自己有没有放下，没放下没清楚啊啊，真正搞清楚了，谁干这个傻事，谁愿意在这里受罪啊，佛菩萨来现身说法度众生，他在这个世间，世间跟我们一样，海贤老和尚112年辛辛苦苦啊！看虚云老和尚，他遭的那个难，不是一般人能受得了的。他为什么？带众生苦，做给众生看，他有没有感受？好像是有感受，告诉你，实际呢？实际他没有。为什么他没有？他全放下了，他把这个身放下了，他没有这个身呢。你怎么造他这个身呢？他没有痛苦。要明白这个道理啊！啊，你头痛，因为你有头啊，你没有头，头就不痛了。那身体不舒服，你有身体啊，没有身体哪来的不舒服呢？
啊，换一句话，那没看破，看破就没有了。啊，像这些老和尚，我们都觉得那是再来人，现身说法。他不是普通人，普通人受不了。他若无其事。啊，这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的。啊，他做这个样子给我看，我们跟他对比对比，还有哪些欠缺的地方要补啊？欠缺什么？没放下的，赶快放下。啊，如画。啊，如花认真，为世间诸法，无而或有，有而幻无，体非真实，地神认可而不知罪。你看，这十种人的目的，就是后头一句“不知罪”，这是修行第一关。不要执着，为什么不要执着？因为它是假的，了不可得。啊，弥勒菩萨说的真好，所有一切物质现象，包括我们身体，这个现象的寿命多长？说单一的。单一的这一个画面，这一个画面寿命多长？啊，我们演电影，这个老式的电影，我这里还有这个电影片，这是电影中放映的电影片，啊，他在。荧幕上寿命多长？诸位知道吗？现在这个老电影好像没有了，现在是数码了，不用胶卷，这个胶卷是动画，一秒钟24张，把我们就欺骗到了。我们有的好像活的，真在那动了，一秒钟24张，也就是它的寿命是24分之1秒，就把我们骗了。啊，那现在数码比这个速度快，啊，达到电视了，电视的频率多高？1秒钟100张，啊，1/1秒，这是现在电视，啊，那你再看下面的第2张、第3张呢？它不是那一张，一张的寿命占的时间就是这么长。这个道理我们要清楚啊，所以弥勒菩萨告诉我们事实真相啊，频率有多高，我们先前的环境，1秒钟2240兆，你怎么知道它是假的？啊，一秒钟已经换了2240兆张的画面了，一张都留不住啊，全是假的。
这是如化，化是变化。啊，所看到的现象，相似相虚相。啊，前面这一章跟后面这一章不一样啊。看到好像是一样，实际上不一样。我看这个局面，这小角落是一样，我看整个香港就不一样，看整个中国就更不一样。那你看整个地球，看整个宇宙，你就晓得，不是大同小异，小同大异，每一个画面都不一样。而每一个画面，它的频率的时间啊，是2240兆分之1秒，单位是兆，不是亿，不是万，佛给我们说出事实真相。科学家给我们做证明啊，物质现象，所有物质现象确实是从念头生的，而且这个念头是非常快高频率下面产生的幻象，我们误会以为是物质，根本不存在啊。啊，所以佛法讲的当体即空，了不可得，这才是真相啊！这十种人从十个方面去看，看一桩事，看一个人，看一棵树，啊，看一个微尘。你完全通达明了，它不存在。我们心里想的存在，早就过去了。我们前一年跟后一年差距多少兆啊？所以一定晓得。有即还无，有就是无，无就是有，有无画了等号，平等的。啊，佛法讲不生不灭，就这个道理。你不能说它生，你不能说它灭。啊，生灭是一体，有无不二。啊，句句幕后都是把他的目标在不能执着啊，不执着于最后一个如空人。如空人者为了达啊，看破就是了达，真正明了，真正通达，没有疑惑叫看破啊，不执着就是放下。世间出世间，种种诸法全在里头啊，佛法也不例外啊。啊，世法佛法都不可以执着啊，悉如虚空，无有色相啊，我们读了科学报告，我们明白了。啊，他们用的方法跟佛经上讲的完全一样，就是把一个小的物质不断地把它分割。80年前，
科学家发现原子，以为原子是物质最小的单位。那么最近的几年，这些年来，科学仪器不断进步，居然能把原子也打破。打破之后，看到原子的组成，有原子核，有电子，有中子，并不单纯。随着科学技术进步，再把原子核打破，中子打破，与电子打破，这些发现更多称之为基本粒子，有60多种之多，这个还不是最小的，还可以把它打破，打破之后叫夸克，夸克再打破，发现微中子，这最小的，微中子再打破没有了，物质现象就不见了。这把物质现象照出，不见得看到什么，看到念头波动，这恍然大悟，原来物质是从念头波动所产生的，这个谜揭穿了。五蕴色蕴揭穿了，下面受想行识心理现象，物质是从受想行识里面变现出来的。现在科学家找这个第二个问题，找答案。念头从哪来？念头是怎么回事情？从哪来？这个谜底还没揭穿。研究人特多，注意力都向着这个方向，向着这个目标。我们相信，10-20年之后会揭穿。到那个时候，唯物跟唯心就不再争了，不再打架了。心物是一体，一体的两面。那么以心控物，科学要肯定这一点，大家都能接受，人会过得很幸福。为什么？头一个身体健康，身体健康用什么保健？用念头，不要用药物，用念头用阴念头影响身体好的念头就有好的身体，不善的念头身体就坏了，心可以控制，那么这个真变成我们生活的一部分，我们这个世界上医生这个行业就没有了，各个人的心会调身吧，会治病吧。所以医药不需要了，是好事情，而且可以做得到。那么我们今天知道，最好的念头是什么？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无量智慧，无量寿命，无量的健康长寿。你要相信啊！你不相信没法子啊！你要相信纵然我们还半信半疑，你真相信它能帮助你，完全相信，药物治疗全部不要了。需不需要运动？不需要。佛盘腿面坐了你坐1000年，腿也不会坐坏。为什么？因为他没有腿，
所以他就不生病。啊，腿就不出毛病。那、啊、因为他没有身，身就不出毛病。啊，相有，性无啊。这就是原理呀、啊，道理呀、啊。道理不懂，你怀疑；懂道理，不怀疑。啊，还做不到，做不到是了解还不够透彻，再提升一步，你就明了透彻了。你就肯干了啊！所以种种法犹如虚空，没有色相，没有物质现象啊！地神，地是真正，真正审查，搞清楚，搞明白，承认它，不执着。放下佛法，方老师说，人生最高的享受绝对不是假的，你还没有尝到这味道，是你了解的不够啊，没有看破放下，你还没做到啊，还要下功夫啊！下功夫是人，可以帮你很大的忙啊！这幸愿持名这一句话，可以保证你契入佛境界啊！也就是方先生所说的，人生最高的享受，你可以得到啊，不是假的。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